是生命电视台。接下来请收看说故事时间。来哟，进来听广告，大家对我来哟，做伙来合福咯，精彩的故事哦，阿成哥广告。讲出佛教的真理，讲出佛教的故事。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，非常欢迎今仔日会当做伙来伫电视机头前来看阿成哥广告。伫这个节目内底呢，有真侪佛教好听的故事。伫这个故事呢，有真侪好的道理，会当帮助咱的生活过了较幸福，过了较美满。那么今仔日呢，就是要来甲各位观众朋友，做伙来探讨一个主题，叫做随缘。在咱的日常当中，常常去听到讲，某某人你甲对一个人诶斗阵较久，煞毋去结婚呢？这个时阵拢会听到人讲随缘呐。是问讲，某某人你对一个头路袂歹呢？伊讲随缘呐。这个随缘呢，在咱的日常当中，常常去听到。那么在这个家，什么会叫随缘？是随什么缘？那么在这呢，我就想着讲，释迦牟尼佛呢，伊当初这个正道开悟了的时阵呢，伊有讲到讲，这个世间呢，诸法因缘生，诸法因缘灭，就是讲在这个世间任何的物件。拢是因缘和合，伊就来生变作有，就是咱所讲的空中生妙有啊。但是呢，当因缘离散的时阵呢，伊又搁来变作无。那么伫这个家呢，变来变去，伊到底伊是有一个什么种的法则呢，来给驱动啊？所以今仔日真欢喜，就是当来探讨这个随缘。咱拢知影讲，伫过去呢，咱做囡仔的时阵呢，好，我最爱看布袋戏。我会记得伫较早布袋戏内底，有一个角色个，叫做苦海女神娘。苦海女神娘伊个主题曲呢，其中有一句个歌词呢，我到即马拢还记得着，一直唱，一直唱，唱到尾个时阵，伊会讲为何命如此。为何命如此？当一个人伊生起这个念头的时阵呢，伊绝对后边有三个因素。第一个因素就是讲对现主时伊的生活处境呢，伊并不满意。第二个因素呢，就是讲伊想要去探讨为什么伊的命会变作这个形。那么第三个因素呢？伊就是会去找一个方法来改变现主时这个命运，所以伫这个家呢，真侪人伊拄到讲为何命如此的时阵，伊会去找啥物人呢？伊会去找迄个算命。我曾经有听过一个师傅，伊伫开始伊伫讲，有一天有一个人，伊讲我是算命的师傅，我甲你算一个命。这个师傅呢，伊听了的时候讲：“好啊，你给我算一个命，你稍等一下。”伊讲：“好，我等你。”原来这个师傅呢，伊就一直行，一直行，行到这个房间这个空间的一个门，这个门呢，伊就行到遐。迄个师傅呢，行到门的时阵，伊一脚踏内底，伊一脚踏外口。这个时阵，师傅就甲迄个算命的讲。讲来，算命先生，我已经准备好啊！来，你即马你讲要我算命，这个时阵你给我算，我是要行入来内底，还是要行出去外口呢？迄个算命先生讲，
好，师傅，啊，你安尼我有法度算，我若甲你算讲，你要行入来内底，啊，你得甲行出你外口，啊，我若甲你讲，你要行出你外口，啊，你等下得甲行入来内底，安尼也有法度。这个时阵，咧师傅就讲，讲算命先生，我甲你讲，你现主时现不达就要发生的代志，你得讲你无法度算。安尼，你要共算出一个人的未来五当、十当、二十当，伊的一生当中要发生的代志，你看敢会准？哎，这个时阵算命先生，伊煞无话通讲，吼、哦。因此呢，真侪人伊发生代志的时阵去找算命，所以咱今仔日就是为这个才慢慢啊来探讨，在咱的生活当中，吼、哦，算命这个物件。甲咱今仔日这个随缘的主题有啥物关系？有啥物连结？哈、哦，那么伫这个遮，各位，我要甲恁报告。伫咱每一个凡夫呢，伊的生活当中，伊的生命内底，伊的命中是有定数的。伊的命中有定数，但是对一个修行者呢，我要甲你报告，伊的运中有变数。什么叫做命中有定数呢？为佛法的角度来看，这叫做业缘嘛。业缘已经，吼、哦，一个固定一条路伫遐等你。这条路就是你未来要发生的。所以常常听到算命的人就讲：，好、哦，迄算了真准呢。哎，各位，真正遮准吗？有啦，过去什么代志吼，拢有影像算命先生一直讲的安尼。但是咧，未来咧，奇怪，未来那全无遐准。因为过去为什么准？因为这是命中有定数。为什么未来作歹算？因为运中有变数。哦，啊，到底这个命中有定数，甲运中有变数这个物件呢？伊是在伫咱的生活当中，伊到底是甲咱的生活内底有啥物密切的关系？我即马用一个故事来讲给各位听。过去有一个国王。伊有一个宰相，这个宰相呢，甲国王，因两个人真有话讲。虽然伊是国王，伊是宰相，但是两个人呢，迄种缘呢非常密切，会当讲是好朋友中的好朋友。那么这个国王，伊常常伫什么代志呢？啊，无所在通去安尼讲透露一个心声的时阵呢，国王拢会去找宰相。伊就甲宰相讲：“啊，宰相啊，我有一个想法吼，啊，要安那，要安那，要安那。”各位，宰相听了的时阵，伊拢讲一句话：“一切安排拢是好的。”好，国王就欢喜甲。今仔日我这个宰相才肯定我的想法甲做法，吼、哦，所以伫这个遮呢，伊阁甲足侪代志拢甲宰相讲。哎，宰相听了的时阵呢，伊嘛讲：“一切安排拢是好的。”因此呢，国王甲这个宰相呢，几十年以来呢，拢唔捌得离开，啊、哦，因为呢观念同款，讲法同款，做法同款，但是这个国王伊倒是有一个兴趣，伊这个兴趣是虾米物件呢？这个国王作爱拍打，好、哦，伊每一遍呢，啊那是休困，伊就走去树篮内底去拍打。有一天，这个国王。啊！伊去树篮内底拍啦，当然咱拢知影。国王若要出去拍啦，边啊足侪有这个卫兵来甲伊保护。那么这边的时阵呢，当国王伊要去拍啦，结果去到树篮内底的时阵，听到轰一声足大声，国王抬头一看，哦，一只老虎足大只，为树篮内底呢，带飞出来。好，国王真欢喜，讲好啊！这只真啊大只，那拍到真啊足好。伊赶紧摕这个，摕这个弓箭啊，机会来就要甲射。结果伫这个时阵呢，迄只老虎伊甲国王呢都甲引倒去。伫咱国王要拍啦，伊的作业定数是国王想要拍对一只，迄卫兵爱先去，人讲布局啦。结果今仔日国王冲头前，迄卫兵呢要保护保护袂赴，所以当这个国王去哦，迄只老虎呢，甲引导了的时阵哦，迄卫兵惊一跳，
赶紧呢，吼、哦，用这个武器把迄只老虎给赶走。啊，赶走的时阵呢，吼、哦，安尼国王就讲：好佳哉，好佳哉，有恁这卫兵这忠心吼、哦、来给我保护呢。今仔日我无去哦老虎吃的。哎，讲到这的时阵呢，发现一点，哎呦，啊，我的手安尼像淡淡安尼啊，一看，哇，吃力，买菜呢无去啊啦。迄支马仔无去呢，讲啊惨啊惨啊！我的马仔呢去予老虎吃去啊！吼、哦，才全部卫兵看到呢，惊一个马上跪嘞，请国王呢啊下罪，请国王下罪。国王就想起第一句话讲：恁是安那保护的？但是呢，在这个时阵，这个国王真正是做人主的国王，伊家己想想嘛是我家己唔对呢。我无照这个、这个保护国王这个定数来底来去做，我得共冲去。这个照讲嘛，袂使怪卫兵者啦。啊，所以伫这个时阵，国王伊即马心阁软落来，讲好啦好啦，今仔算我唔对吼，我得甲冲锋，无做。啊，即马一群人得甲国王啊，甲带登王宫内底，赶紧呢甲国王吼、哦、来抹药啊，包扎起来，很美。国王心情真歹，因为伊从此以后，伊变作狗仔王了。伊十仔去哦，加一仔存狗仔，即世人存狗仔。所以伫这个时阵，迄间国王真心情真歹，伊就请宰相过来，讲宰相咧，好，我今仔则心情真歹啊。啊，即马宰相讲，确实有影。啊，你这个吼、哦，今仔日。发生这个代志，莫怪你心情歹。那么在这个时阵，国王佫讲一句讲：“啊，我高在以后是免哪做国王呢？”想袂到这个宰相讲，一切安排拢是好的啦。国王听一个讲：“我今仔正头我去哦，老虎家去，你竟然无给我安慰，佫给我讲一切安排拢是好的。”哦，国王怎讲？呵呵，听你这个无路用。我叫卫兵来把这个宰相呢抓去地牢，给他关起来。啊，关起来了的时阵呢，嗨，一天也过，两天也过，三天也过，迄、那个唔甘愿的心，迄种生气的心，愈来愈淡薄，愈来愈淡薄。国王这个时阵，伊就阁想到宰相，讲好啊，三天无甲宰相开讲吼，那像在生活当中吼，足无聊。哎，就想呢，想讲要来这个地牢内底吼，来去看一个宰相。到尾，搁一个念头搁起来，我是国王呢，我卡会使认输是好，袂使忍起来。安尼一忍，多忍七天。七天内底呢，这个国王真正逐天无人通搁安尼一个知心的人甲伊开讲呢，心情搁歹。啊，国王这个时阵心情歹，拢想要做一件代志。就是去打啦。那么当国王呢，伊这边要去打啦吼，佫较厉害，拢无通报，家己一个人拿弓拿箭呢，徛一只要就冲出去啊！吼、哦，这边冲出去的时阵到深山那来，伊想讲安尼家己一个吼较自由，安尼较唔免互人安尼束缚。想袂到这个国王去到深山那来无偌久，就听到一群人声嘿嘿叫。是安那？原来伊刚走入去一个食人族的部落，伊唔知啊。普通时拢是有卫兵伫带路，伊这边家己一个人。伊怎啊走去食人族的部落的时阵呢？哇，国王吃力啦，无代无志，走来这个所在，带去予迄食人族的这个只诶人怎甲掠转去？啊，掠转去的时阵，国王讲：我是国王呢，我是国王呢。我这个时阵也无人插伊。你也去到较关键一个人啊！遐食人族呢，因就去通报讲，吼抓到一个袂歹的哦，吼汗臭阁粗大粗大，啊阁肥润阁白泡泡，吼、哦！这个时阵无外久，遮食人族带一个女神落来，迄到咱即马所讲的女巫啦，吼、哦！女巫伫因内底呢，算上大的。迄、那个女巫呢，来到这个人啊的时阵呢。看到国王，好欢喜甲
安尼一直点头讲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还是好什么话？因为因即马拄啊想要找一个活人吼，要来祭好神。好、哦、啊，那这家真正实在，讲真嘞，白泡泡又绵绵，汉草够好，营养够好，人个看到真有办，这家来坐吼，好神绝对足欢喜的，就拍人啊，拍开，甲国王就甲抓出来，衫裤都甲脱了了，就甲找伊洗身躯，洗身躯，迄个国王。伊就开始安尼，咱人拢是安尼做个讲条件。伊就讲，我是国王，我是国王。你若放我回去的时阵吼，大河江山呢一半本人安尼。结果伊讲啥也无人听有。迄女巫就坐在边啊遐看伊底下洗身躯好，大家拢甲洗洗洗洗到尾啊洗好的时阵，迄种食人族就请女巫，伊就来到这个国王头前，请伊验身啊，看安尼好唔好。好、哦，迄、那个女巫来到国王头前，就欢喜个，这个也好，面也好，哦，脚也好，手也好，达位拢好。但是去看到镜头的时阵，吼、哦，十载欠一载。这个女巫都，唉，为什么不良品呐、啊？不良品袂当做好神，哦，怎甲赶回去？衫裤拢甲弹出去。这个时阵呢，这个国王。好欢喜当中摸到衫裤，啊，就一直走，一直走，走回来到王宫的时阵呢，哈，这个时阵，国王就想到一个人，想到一个人，什么人？就是宰相，因为伊什么代志拢要甲宰相讲，伊就赶紧叫人来甲宰相抓出来。宰相无代无志，去予国王关伫地牢，关一礼拜外。这个时阵呢，抓出来了的时阵呢，国王就欢喜当中讲。哦、我拄只去哦，食人族的掠去呢。啊，到尾啊，这个时阵呢，啊，因为我身躯呢十载存九载，本来要掠我去祭好神，啊，怎么伫这个时阵呢，到期尽头啊，身躯是无完全，所以我拍火拍倒转来。好，讲到这欢喜当当，这个时阵宰相听了，伊嘛是同款一句话，一切安排拢是好的，啊。啊，国王就讲，歹势呢，啊，你无代无志，好我关一礼拜我，安尼我对你真歹势。想袂到宰相讲，一切安排拢是好的。为这个故事，就是在甲咱讲，这就是正讲随缘。随缘就是随顺这个因缘来接受，随顺这个因缘来发心，随顺这个因缘来处理。随顺这个因缘来放下，这就是正讲随缘。那么伫这个家呢，伫佛教的故事内底，佫有一个故事，伊叫做铃声 BQ， 啊，这个铃铛的铃哈、啊。那么伊的这个故事是伫讲什么？就是讲当初，哦，波斯列王呢，啊，伊有一天带着这个兵马哦，哈、啊。安尼就起拔，就一直撞，一直撞，一直撞。波斯列王是要从哪呢？伊要去抓一个大杀人犯，叫做央觉摩罗。那么伫这个家呢，当这个迄、那个国王带着只兵马经过啊，咱释迦佛祖啊，这个奇缘金色外口的时阵，空中怎啊飘来一尊过一尊，足庄严、足庄严、上敬的声音。哦，这个声音庄严到吼，人也无法度行，马也嘛自然停，停淡仔听，这个讲，哦，这个上敬的声音开始遮庄严。我波斯列王我讲奇怪，啊，开大家拢唔走啊。这个时阵，一个卫兵就走来报告国王，因为现主持啊，咱这个奇缘金色内底上敬的声音，有一个师傅在上敬。一位 BQ 伫遐伫上经，太庄严，庄严到连人也袂走，连枪也袂走，连马也袂走。为什么？因要踮遮听这个上经的声音。波斯匿王呢，伊听了的时阵讲：，吼、哦，啊有书，有这个 BQ 来伫上经遮庄严，这位 BQ 我绝对要入去甲供养。所以波斯匿王，伊这个时阵。甲本来要去掠迄个杀人魔王、养绝魔罗的部队，全部甲带来到
奇缘金色。入来到奇缘金色，波斯匿王伊就找咱的佛陀，伊讲佛陀，阮拄只经过着咱奇缘金色，听到有一位 BQ 的上经，这个音声有够庄严，我想要入来甲供养十万块。安尼咁好，佛陀讲好啊，正福田是好事。伊赶紧派人去甲拄只上经的 BQ 呢，甲伊请来到啊这个精舍内底食。这个时阵，波斯匿王看到迄个上经的师傅来，看一眼尔，伊讲：哈，靠，人生做遮歹咧！伊即世人毋捌看过人。有第二个像这位 BQ 同款生只歹，将来唔捌，所以无法度滴看。心中阁起一个念头，啊，我拄只讲要供养十万块，讲一个伤紧啊，小可后悔啦。哎，这个时阵，毕竟波斯匿王一宿世呢有神经，一想到一个道理，这个道理就是讲，一个人为什么身上生做遮无庄严？但是伊的音声竟然是遮庄严，绝对是有因缘。所以波斯匿王就来到佛陀的面前跪落，长跪合掌，伊就讲：请示佛陀，请佛陀开示，这位 BQ 伊的因缘到底为什么人是生做这类型，音声遮庄严？佛陀伊就讲，伊讲过去啊。古早，有一个国王，伊在得到迄阵的佛陀叫做迦瑟佛，在得到迦瑟如来，伊在入灭的迄个土毗吼，迄个舍利子，所以迄个国王呢，伊得到迦瑟如来的舍利子了的时阵，伊心中起一个大欢喜心，伊要起一个。大佛塔来供养迄尊迦瑟如来的佛陀舍利，所以国王伊就马上呢，把这个工程呢，请四个金刚啊、来给伊建设这个大工程。在这个四位金刚呢，其中有一位，伊就是足无欢喜，伊的心中就是伫遐起烦恼讲。要去下里，他就去下里，他无代无志，就爱去到遮大爱下里他，吼、哦，安就做工课，就安袂顶真，啊，就安尼，吼、哦，安尼，迄个动作呢袂积极。迄阵国王就甲讲，看有呢，伊就甲讲，如果你那是无好好啊来给我去这个下里他，我要甲你处罚哦。哇！这个金刚呢，听到讲国王要出发，伊嘛是会惊。但是呢，伊心中永远就是起起个无好的念头。这大下里他是起会起来呢。结果，当伊一路怨叹，但是伊嘛是搁爱继续起。有一天终于甲起起来。当这个金刚看到下里他。这庄严了的时阵呢，向阳念头在倒变。哦，舍利塔这庄严，真正有庄严。那么在这个时阵呢，过去呢，我常常起不好的念头，我忏悔。但是呢，在这个时阵，那位监工去做一件代志，伊身躯呢，带有一个黄金做的铃铛，伊在提起来供养佛塔。当时发一个愿，愿意将这个供养这个金铃的功德，和我生生世世音声庄严，人听人欢喜。当时和我东来下生释迦牟尼佛来住世的时阵，我会当拄到伊，会当对伊出家来修行正果。所以这个愿发了的时阵，五百世，这个金刚呢，音声拢总庄严。但是因为过去人给伊一个机会去佛塔，伊起无好的念头，
所以伊即五百岁内底，迄、那个面容拢是皮肤顶烂无好看，即、這个业报到尾啊，伊个因缘生识拄着释迦佛祖，安尼导伊出家正道，哦，正果开悟。小故事大启示，为这两个故事内底，就是要甲咱讲，咱人爱随缘，哦，随顺因缘来发心。各位观众朋友，今仔日非常欢喜，会当将这两个故事来甲各位分享。希望未来啊，咱可以当接到咱的厝边隔壁、咱的亲戚朋友啊，做伙来啊观赏到咱阿仙哥广告这个节目。阿弥陀佛。我在网络先进的时代，仍然追求视觉上的冲击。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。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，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，而我即将成为饲料，被一只巨蟒把玩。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。透过大师傅的接引，我来到了天堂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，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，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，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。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举办僧侣善巧助人系列线上课程，报名对象现佛教僧众，每堂限50名，费用由学会供养。报名日期即日起至每堂课前一周额满为止。报名方式：网络报名 ：www.absle.org/trainingg/。课程内容详见官网，洽询电话02-2747-8687。02-2747-8687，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。你知道吗？性格改变，其实就是一个人已经得到了失智症的初期，最常见到的症状之一。如果你爸妈感冒了、发烧了，你会带他们去看医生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们生病啦。但是如果你的父母突然之间性格有了改变，好动的父亲忽然变得很安静，温柔的母亲突然又变得猜忌多疑，甚至常常会觉得他的东西被人家偷走了，这个时候你就会跟他争辩，千万不要这样，因为他们是生病的，这就是失智症的前兆。这个时候你最应该的只是带你的父母去看医生，你可以去看记忆门诊、神经内科或者是精神科，赶快去做失智症的筛检，那就可以及早发现、及早治疗，就可以延缓失智症的恶化，更可以提高我们一家人的生活品质。记得爱。天主教失智老人基金会，电话02-2332-0992。杯盘、锅碗曾经煮放油腻或荤腥食物者，应清洗干净。今仔日是六斋日，是四大天王摄察人间善恶之日，恳请大众修持八关斋戒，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淫、不妄语、不饮酒、不眠坐华丽之床、不着香花瓣、不旁有道心、不观听歌舞、不非时事，也就是持斋过午不食，随喜功德，阿弥陀佛。